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马琳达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学着一只各务君设计的小虎。Hello， 马琳达 ，Could you please make a tutorial of how to make a tiger？ 今天我们要折的呢是一只简易版的老虎，它的特点呢就是背上的那些条纹。因为是简易版的，所以难度也不怎么高。那么我们就开始吧。折这只小虎呢，我用的是15厘米的无印良品的纸。那首先就是这个花纹的颜色朝上开始折，首先折出一条对角线，然后这两个边分别朝着这个对角线折。之后呢，从这两个点开始，分别朝着这儿和这儿做两条平行线。然后呢，在这两条线这儿的交点，往这儿做一条横的线。就这样折上来，然后使得尖和底下的线重合。之后呢，从这两个交点这儿折两条竖的线，从这个点折上来，然后使得这里这条线和底下的线也重合。然后呢，再连接这两个点，这做一条横的线。之后呢，从这个点开始往这做一条斜线，然后折到这里中线为止。左边也是同样的，从这个点连接到这儿。现在呢，纸上就形成了这些折痕。之后这两条凹下去，中间一条凸出来，把它给断折一下，然后沿着这条线把底下这块给折一下。之后呢，再把这个点朝着这个点来折，这里朝着这里折。然后呢，这条边再朝着这条线来折。之后呢，这里打开，把上面的这排给捏出来，然后下面的这排凹进去。这样子把它给收起来。然后呢，这儿沿着这条线把它给做一个内翻折，这条线要这样子捏出来，然后把这里往右推，后面这块这里也是同样的处理，那这儿就直接这样子顶一下。把这里打开，然后这里底边朝着这条折痕对折。然后呢，把它再朝着这里折一下，再把这条线朝着上面的这条折痕折。
就这样了。之后呢，这里就要沿着这些折痕把它给做一些蛇腹折吧。首先这里第一块需要沉进去，第一段就这样子沉进去，然后呢第二段的这些折痕一圈都要凹进去，第三段的凸出来。这样子捏紧，就变成这样了。这里再盖上，这块就会变成最终的尾巴。然后这里的三角形沿着这的边把它给折上去。就变成这样，背面的这块三角形也是同样的处理。之后回来这里，这条边朝着这条线来折。这条线捏出来，这条线凹进去，把它在这里摊平，然后背面这里也就是顺势，它就会这样子摊平下来。之后这里打开，然后把里面的这条线给顶出来，然后再收回来。这块折上去，然后呢这里这条边朝着这条线来折，这里折出来的新的折痕应该是从这个点连接这个点的。这样，然后呢这条线捏出来，让它在这里打开摊平。这个背面也是同样的处理，这条边朝着这条线来折。折痕就应该连接这个点和这个点，然后呢这条线捏出来，使它在这里摊平。之后呢沿着这条线把上面这个三角形内翻折到中间去，这样。之后这条线凸出来，这条线凹进去，把这块纸层这样子往上摊平，然后再沿这条线把这里往左这样子打开。之后需要把它给摊平嘛，就是这里的纸层往上顶，然后这条线就是应该凹下去，顶出来的纸层呢要做一个新的折痕，朝向这条线来做一条折痕，就是让它这样子在这压平。这条线就做出来了，然后右边呢这样子压平，左边也是压平，里面的折痕是这样的。之后呢这一块沿着这里的边把它给做一个内翻折，这一面就变成了这样。之后呢来做背面，这里先把中间这块纸层放到左边区域，然后这里同样的处理，就是这条凹进去，这条凸出来，这样让它在上面摊平，然后沿这条线把它往下打开，
之后呢，这里这个纸层从里面把它给顶上来，然后沿着这条线让它凹进去，然后这边的新的折痕需要把它朝着这条横线来折。并且这个边应该是延伸到这里这个点为止，然后左边也摊平，右边也摊平，变成这个样子。之后这块沿着这边的边把它给折进去，内翻折。之后呢，翻到正面，沿着这儿打开，然后呢这块做一个花瓣折，沿着这里这两条线把它这样子打开，底下的折痕要摊平，右边这里也是同样的。然后呢把背面这里的这个纸层往左折，这样子摊平。之后呢沿着这里的45度的线把它给捏起来，并且朝着这里的横线来折。左边也是摊平上面的纸层，这样子打开。之后这条边朝着这里横的边来折，捏一小条线，这一小段。之后呢把这块往左折，从这个点开始折到这里这个交点为止。然后呢这里沿着这条线把这的纸层往右折，然后上面的这条线凸出来，然后就是这样子在这压平。右边也是同样的处理，这里扯出来，然后45度的边把它给捏起来，并且朝着这里这条线来折。上面的这里拉出来，这条边朝着这里的横线来折，捏一条折痕，然后这里从这个点打开，并且朝着这里的交点来折。上面的这里推到左边，这块捏出来，并且在这边摊平。之后呢上面的这块纸层沿着这条线把它折一下，然后再沿着这条线也折一下。之后连接这两个交点把它折一下，从这个点开始把这块往下折，使得这里的尖和这个点来重合。另一边也是同样的处理。之后呢这里横的线凹进去，这条折痕凸出来，把它这样子打开并且压平。压平到这儿之后沿着中线把它折到左边来，然后右边的纸层也抽出来，和左边一样沿着那些折痕把它在这边摊平。之后上面剩余的这一片纸层左右折一下，然后再从中间打开并且压平，变成一个正方形。之后呢左边这半沿着这条线把它在这里打开并且压平。那这里就不要压成正的，因为我们需要把它给折成这个老虎的眼睛，就是大概折成这样就行，角度变成这样，右边也是同样的。
然后呢，这里上面的一半纸层，把它这样子打开，并且折到里面去。之后呢，底下这块纸层折上来，做出最后眼睛的形状，也就是大概底下这个尖朝着这里这个点来折就行了。这就是最后眼睛的形状，右边也是同样的。现在这一面就变成这样，翻到背面，这里这个点朝着这儿的中点来折。右边也是同样的。然后呢，这个尖朝着这个点来折，整个都合上。那现在这里多出来的一个小三角形，把它往后折，对面的也是同样的。之后呢，这里的这块纸层把它往右摊开，并且压平成等腰直角三角形，摊平成这样，然后右边的这一半把它给折到纸层的后面去，然后这里这一块折出这样的一条45度线。背面也是同样的处理，这里的第一层纸层摊开压平，然后这里这块沿着折痕折到纸层的背后去，这块再把它折到后面一个小三角形。之后呢，这块纸层把它先往上这样子翻，然后从这个点到这里这个尖捏出一条线，这样子翻上去，使得这里这个边和这里的点连接起来，然后再压平。然后这块的这个角再折到背后，折成这样就差不多。然后背后也是同样的处理，这块纸层翻上去，从这个点到这个尖捏一条线，然后往上拉，拉到底这里为止，然后再摊平。之后上面多出来的尖再把它给折到背后去，之后把这个头这样子捏出来，然后往后折，折成这样，就是让这里的尖和这里这条线重合，背后也是同样的处理。之后把下巴这多出的纸层往后折，沿着这里的最外面的这个边把它往后折，折成这样，背后也是同样的。然后里面还有一个纸层，这个纸层也是沿着外面的边把它给折进去，两边都有。
之后呢，就是剩中间的最后一个指层嘛，他呢把它给做一个内翻折，做成它的下半个嘴巴。之后呢就是要整形了，首先这个脚沿着这条边把它给折进去，折到这个点之后，从这个点朝着这里的这个尖把它给捏一下。就这样，对面也是同样的。之后呢，这里的所有的缝隙都要上点胶。并且让这个尾巴稍微的卷一点。上胶上的差不多了之后，这个嘴巴往后折一小块，然后这里的耳朵呢，就是稍微的把它给整一下形。这样子呢，这一只小虎就差不多这样完成啦。嘿，Do you wanna投个硬币？顺便关注一下我，之后在评论区留个言，写点建议，下期我们再见吧。